啊，帅哥，好，一个猪蹄是吧？对，然后好嘞，牛肉，好，猪头来一半吧。好，从那切一半哈。好，然后肠、海带、这个腐竹和这个豆角，豆角，好，红肠，海带、腐竹、豆皮是吧？豆皮不要。好，也不要豆皮，我就一个。好，这个你要哪一半？猪头肉哪边瘦点哪边。哪一半瘦些？这好，这边行行行，公鸡这边好吃。好，这个猪蹄是27.5块。猪头肉是14，1、2、3，再加11，一共是52.5块，给52哈。来视频。这个猪头肉给蔬菜拌一块，分开拌。分开拌。好嘞。来香菜，红油自然放啊。好，新进直播间的朋友可以给主播点点关注啊，点点关注，点点免费的小红心。